总会时不时的让人措手不及，就像昨天晚上一场突如其来的大风一样。看看俺的麦，我也就纳了闷儿，同样的麦种，同样的俺的地，那为啥偏偏就这两线给倒了嘞？你看倒的跟石鼓碾的一样。大风啊大风，你都不能晚几天再刮呀，这麦马上都成熟了，你再等个1、2天再刮，你说这刮倒了咋办？啊，我都纳了闷儿，啥原因？我早上起来睁开眼我都赶紧上地看，给门口的麦倒了，还没有看南地的，南地有的人比俺这倒的还厉害。哎。这麦马上都成熟了，看麦其实粒粒饱满，这麦能聊聊吃了，弄点回家聊聊吃吧。不管咋着，咱心态要好。你看我这咋弄啊？不过了，不吃了，不喝了。该吃吃，该喝喝。送家人们一束花，买穗花。这不得劲的说着普通话。送家人们一束麦穗花，我以这个麦穗花来祝大家岁岁平安。一生顺遂，走回家撩麦吃。这麦倒了又不是我的错，那都是大风的错。人家咋说呢？民以食为天。他麦倒了，我该吃的吃。走，做饭正好顺便把麦聊聊吃，吃了麦。人家都说烧麦，俺这边都了麦。作为一个河南人，咋能离开面食嘞？这平常中午饭都是去买个面条，小孩们呢都不喜欢吃买的面条，今天做个不一样的面。啥面呢？面条他大哥。啥是面条他大哥？就是刀削面，手工刀削面。今天给家做一个家庭版的手工刀削面。这面和好了，搁这醒醒。给俺的小鸡喂喂。小鸡儿，赶紧吃啊！吃快快长大，要等着你个下鸡蛋呢。吃吧，赶紧。撩麦，好了，烧麦味儿可浓了。
你有多久没有吃这个烧麦了？香，还筋道。好吃的很，我只能用好吃俩字来形容了。山珍海味都是梦想，简简单单一日三餐才是生活。呀，去吃了才想来，我的灵魂境界旺旺的放了。来，就这吃吧。今天做的是西红柿刀削面，下次改天做个肉丝版家庭刀削面。有点烧了，慢慢吃，找个凉快的地方吃，上当街吃。